听孝林说，我昏迷的这两天，你急坏了，对吧？我问你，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你怎么能相信霍孝林呢？他就是个流氓无赖，你为什么不找我帮忙呀？码头上的事你能帮什么忙呀？我也许能试试嘛。你就是一护士。护士怎么了？来我这儿看病住院的什么人都有，那兴许就有管码头的呢。你当码头是普通老百姓的呀？你说的没错，码头本来就是应该属于人民的。等着，早晚有一天，我代表政府收拾了在码头上盘踞的各种流氓无赖、黑帮头子，我要把码头还给人民。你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别激动，你昏迷了两天都不醒，急死我了。你生气的样子真可爱。可爱。嗯。可爱什么？啊啊啊！疼疼疼疼疼疼！玛丽亚，玛丽亚，来，小林，你快看看，你快看看，你又上报纸了。看看北伐军军火失而复得，大龙商行少东家功不可没。这个陈主编就会瞎写。不不不，这写的都是事实。哎，干爹，您这是干嘛？你别扶我。你从赵树成的枪口下救了我的命，你就是我的救命恩人。这件事情是我错了，是我见钱眼开，实在是可恶啊！哎，干爹，干爹，你别这样。你说什么？你现在还能跟我叫干爹？我实在是好感动。我母亲错了，我也老了，我是力不从心的，我都想好了，从今天起，这间办公室就是你的，大陆商行所有的生意都归你管。等赚了钱，咱爷俩一人分一半，行吗？干爹，这哪行啊？您对我有救命之恩，又对我这么信任，我怎么能分您一半的红利呢？再说了，生意我哪会做呀？你就别推辞了，像你这样一身正气的人做什么都行。邪不压正，越是乱世越需要你这样有风骨的人才才能做好生意。大龙商行就是你的了，只要赚了钱分干爹一半红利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这么多年我确实老了，想休息休息，你要是再推辞就是不原谅我。难道你想让干爹以死谢罪吗？干爹，你千万别这么说，我答应就是了。哎，祖母大人在上，孙儿霍孝林给您磕头请安。
你我近着点儿。你，哎，我不会再上你的当了。我不抽你。行了，我要去做事儿了。昨天不是跟您说了吗？干爹把大龙商行的生意全都交给了我。 我总该尽心竭力把生意做好吧？你最该尽心竭力的事儿，你还没干呢。不爱听你说这个。你不爱听我也得说呀。昨天晚上你回来就抢酒喝，为的就是把自个儿灌醉了睡书房，是不是啊？我是真醉了。我跟你说，量小非君子，不光指的是度量，还有酒量。 你没有酒量，喝那么些干什么呀？还有，昨天我才闹明白，闹了半天你出去十了多天，是帮赵书成做生意，是又怎么样？好不容易有的机会，你干嘛不杀了他？你说什么呢，奶奶？无毒不丈夫，什么意思？是。 你现在跟赵书成还称兄道弟，那他是不知道你杀了他的亲爹，一旦露了馅，那就是血海深仇。先下手为强，我的孙子。我看你是老糊涂了，他是我义弟，我怎么能对他下手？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跟他打过照面了。啊，你跟他打过照面？ 那个樱桃嘴快，我没让他说。今天就咱们你儿俩，我跟你交个实底儿。要不是你奶奶，我还没老糊涂，就挨了赵书成的枪子儿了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这就是你跟赵书成的区别。赵书成敢对一个老太太下手，他比你狠。你现在不找机会杀了他。 早晚有一天，他知道了真相，杀你的时候，他可不会手软我的孙子。行了，老太婆，是，前些日子我有些事儿想不明白，请教过您，可您也不能太拿自己当回事儿。听着，我跟赵书成是什么样的交情，你不知道；赵书成是什么样的人，你也不清楚。这么大的汉口码头，我都打下来了。 整个大龙商行都我说了算，这点小事儿我处理不好，以后我的事儿你少插嘴。哟呵，小子，脾气见长啊，跟你奶奶我摆上谱了。我摆了，怎么着吧？叫你从小看不上我，整个天下我都打下来了，我不能白摆谱吗？你，老板，最近整个商行的生意。 都蛮好的，就是这两笔账一直没收上来。货都送到了吗？送到了，原本说了好好的，货到付款，银货两讫。可是看起来这梅九哥就是存心要赖账。梅九哥。 他在汉口有名号吗？是从上海来的生意人，以前真没听说过呢。难道他不知道大龙商行我霍孝林的名号？这样，你帮我约约他，我亲自会会他。先生。 How are you?
这家咖啡不错，比法租界的那家西餐厅要好。所谓好，就是比那家更苦。老板学贯中西，当然是懂得如何品咖啡的，我是学不会了，喝不惯的。其实我也喝不惯，不过没办法，人总要学会慢慢的习惯一些事儿。这美酒哥把咱们约到这儿来，看来是个洋派。上海来的嘛，多少都有一点洋派。这杯苦药汤子喝了。我喝不惯的，我喝不惯。我让你喝。好，好，好，我喝，我喝。这个美酒哥，诚心耍弄我。他住哪儿你应该知道吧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你连他住哪儿你都不知道，就敢跟他做生意？我可以查得到的，可以查得到的。现在就去。好，好，好。是美酒哥约的客人。您弄错了吧？我们家先生今天没有约客人。啊！叫美酒哥出来见我，快！美酒哥，出来见我，不然我一枪打碎他的脑袋！是人是鬼？你是觉得我这宅子选得不好，像鬼宅吗？徐妈，这位霍少爷是我的老朋友了。哦，不对，现在应该叫霍老板了吧？你先下去吧，别吓着你。真的是你，你还活着。我们俩也算是久别重逢吧。怎么霍少爷现在喜欢端着枪对着老朋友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要找美酒哥吗？我就是。我每天都在梦里见到我以为我们
已经阴阳相隔了。阴间去过了好几次，老天爷眷顾，总能死里逃生。他们抓不到你，就说是我杀死了赵金虎，让我招供画押。我不肯，因为我知道，一旦画了押，我就真的要与你阴阳相隔了。他们就对我严刑拷打，有好几回，我都以为自己已经死了。我忘了有多少人审讯我了，直到有一天，省城派来了一位大员，说是专门处理我这桩命案的。我一看见他那双色眯眯的眼睛，就看到了活下去的希望。你会不会觉得我很下贱？不。你能想象吗？一个被打得遍体鳞伤的我，向人谄媚时候的表情。梅姑娘，都是我连累了你。还好啦，那个人文绉绉的，特别喜欢给人念诗，诗里面都是一些怜香惜玉的词儿，听着酸不溜丢的。我答应他，如果他救了我的命，我的人就是他的。他很卖力气，费了很大的周折帮我开脱。那些日子，西洋的老百姓们天天上街游行，他们念着你起草声讨赵金虎的无头帖子，控诉着赵金虎的种种罪行。有人知道我是宋家寨的遗孤，也替我鸣不平，结果我被免了死罪，被判蹲了十年牢。十年？那个省城大员色胆包天，亲自押解我去省城，可他没有把我送到监狱里，而是让我直接住进他事先准备好的别院。他告诉我，为我安排好了一头替罪羊。那个女人死了丈夫，养不起四个孩子，为了钱，愿意替我去蹲监狱。天底下可怜的女人可真多呀。那个省城大员，他根本就没占到我的便宜。他刚把我带回省城，就被他老婆知道了。那可是个悍妇啊，打翻了醋坛子，那可不得了，整天寻死觅活的不在话下，还把那个大官员的脸啊抓得跟花瓜似的。他受不了，就把我给放了。于是我去了上海。你为什么不来找我？我就是要找你才去的上海。家教那么严，你敢私奔？敢。其实也没有必要天涯海角，真到了天涯海角，指定没吃没喝。我听说大上海特别好，晚上比白天还美，咱们就去大上海如何？我随口一说，你还当真了？悔死我了。你悔什么呀？来不及了。什么来不及了？算我倒霉，算我倒霉，都怪我那个混蛋奶奶，成天逼着我要传宗接代。我以为你死了，我阴差阳错的，不光娶了妻，还纳了妾，我对不起你啊。你不娶妻纳妾，也来不及了。我到上海没多久，就嫁给了荣先生。荣先生？荣先生是我在上海的老相识。我回西洋为父报仇之前，我的戏班子在上海已经演出三年了。那三年里，
荣先生经常去捧我的场。回到上海之后，我就大病不起。要不是因为荣先生，我早就死了。他把我送到上海最好的教会医院，每天守在我的病床前，给我请全上海最好的医生治病，我才活了下来。荣先生对我有情、有义，也有恩，我不得不嫁给他。知道我的新名字里为什么有个九字吗？那是排行，我是荣先生的第九个女人，他们都叫我美九哥，因为我喜欢穿男装。穿男装是因为我一直想念着你。你看什么？知道你今天要来，我才特意打扮成这个样子。你知道我要来？当然，不然以荣先生的实力，怎么会欠你们大龙商行的钱呢？我这一次来汉口，是替荣先生处理点生意。刚一到汉口，我就听说新晋出了个风云人物，叫霍孝林。我当时以为只是重名，但看了报纸，我才知道真的是你。于是我就去了你们大龙商行，做了两笔生意，故意不付钱。李姑娘，别管什么荣先生，嫁给我，我们远走高飞，这里的一切我早已经厌倦，我们这就走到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私奔。你说什么都行，只要跟我走就好。你跟我私奔，那你娶的妻纳的妾怎么办？据我所知，他们俩都是好姑娘。是啊，我走了，谁养活他们呀？来啊，上酒。好嘞。哎，上酒。哦，来了。赵书成，霍孝林。怎么这么巧？正好陪我大醉一场。哎，你是不是已经喝多了？你受了伤，不能喝这么多酒。哪那么多废话呀你！老板，哎，上个酒很麻烦吗？来了来了，军爷，您的酒啊，慢用。你不是住院了吗？怎么跑出来喝酒了？马上就要开战了，你说我这点小伤算什么？住什么院？国家正在用人之际，我去请缨，他们居然不让我上战场。上司不让你上战场，是爱惜你。再说了，你受了这么重的伤，
还是枪伤，流了很多血，还昏迷了两天。爱惜，狗屁爱惜！我团长爱惜我，但是不让我上战场的人不是他，是那些害怕我升官、害怕我立功、害怕我超过他们的混蛋王八蛋。小林，你是我结拜的大哥，我这话只跟你一个人讲。我想好了，我不可能一辈子都打仗吧，我不可能一辈子都穿这身军装吧。武昌要成立新政府了，团长想让我到新政府里工作，我接受，我去，但我不能就这样去。我现在算什么？我就是一小小的连长，要想在政府里飞黄腾达，那你最起码得是营长，得是团长。越在战场上立功提升的越快，越在前线越容易立功，你知道吗？你别着急，总会有机会的。我怎么能不着急啊？有什么机会啊？那反动军阀不堪一击，马上要被消灭干净了。我告诉你，哪里有战场啊？哪里有前线？哪里有我赵书成立功的机会？没有了。所有的反动军阀都要被消灭了？当然，很快。那你有没有？你有没有想过你爹？我爹，反动军阀赵金龙，窃保安司令之名，实为人民公敌。他血债累累，杀人如麻，早应该被打倒。为什么请缨吗？北伐军要打西洋了，我多么想亲手解放我的家乡，我多么想亲手打倒反动军阀赵金虎。赵书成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我爹赵金虎虽然可恨，但他毕竟是我爹。我不想看着我爹死在别人手里。我革了赵金虎的命，那是我赵家内部的决心。如果换了别人，我不知道会怎么样。我在梦里无数次梦见反动军阀赵金虎被其他革命者当街正法。小林，我绝无原谅不高。我每次都梦见我把杀我爹的那些人。喝这一杯，你必须陪我喝这一杯。哎，赵书成，赵书成，你别喝了。小林，有件事情我要告诉你真相。你爹霍举人，
小林，我喝多了，这怎么又说到你爹去了？我爹赵金虎，罪该万死，罪该万死。霍笑林，你站住！赵书成受了那么重的伤，刚刚做完手术，他昏迷了两天，你不是不知道，为什么让他喝那么多的酒？我这个流氓无赖，我警告你，以后离赵书成远一点。对不起。真恶心！我希望这辈子再也不要见到你。赵书成，我求你了，你别再和霍笑林混在一块儿了。要不是他，你受不了伤；要不是他，你更不会醉成这样。你知道吗？酒醉很伤身体的，尤其对你的伤口恢复非常不利。我对不起霍笑林。你怎么会对不起他呢？我和他之间。有一句话我一直没有勇气跟他说。没有勇气？赵书成，你连上战场枪林弹雨都不怕，一句话有什么不能说出口的？你是个大英雄，难道就因为一句话欠那个流氓无赖的？对呀。枪林弹雨，我赵书成都不怕，一句话我怕什么？哎，你干什么去？玛丽亚，你说的对，我必须要跟霍小林说清楚。这是干嘛？霍小林，我对不起你，有件事我必须告诉你。你爹，霍家上下28口，不是给土匪杀的，是给我爹赵金虎杀的。赵金虎之所以恨你爹，灭了你霍家全家，都是因为我。你？霍小林。是我赵书成这一生中交的第一个朋友，也是我的结义大哥。我之所以不敢告诉你，我是害怕失去你，失去你这个兄弟。我想和你做一辈子兄弟，我请你原谅我，赵书成。我知道你一时难以接受，何小林，就算你不肯原谅我，我也不会怪你。就算从今往后你永远不肯见我，我也不会怪你。你依然是我的好朋友，依然是我的结义大哥。啊！压在我这儿的话，我终于说出来了，痛快多了。就此别过。
赵书成，你别走，我也有话要说。赵书成，已经收摊了，上酒。你怎么喝了这么多酒？梅姑娘，我除了对不起你之外，还对不起一个人，他就是赵书成，你见过的，我最好的朋友，我的同窗知己，我的义弟，赵金虎的儿子。我想告诉他，我已经杀了赵金虎，可是我张不开嘴，他一直以为他爹还活着，你知道吗？我想跟你远走高飞，离开这里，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，就是我不想见到赵书成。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他，我害怕见他，真的好怕。梅姑娘，忘了你的什么荣先生，你我们一起私奔到一个再也见不到赵书成的地方，好吗？一定要答应我。没事吧？没事，他就是喝醉了。徐妈，你把老张叫起来。前两天我让他打听过霍公馆的地址，你会让他把霍先生送回家去。是。五爷，三爷他老人家还好吗？哼，你还好意思问候三爷？啊，明天是三爷的大寿，我黄麻子心里记着呢。三爷每年过大寿，都是我们大伙儿的好日子嘛。啊，我哪敢不来问候啊？我们大伙儿都在这候着呢，都等了一晚上了，三爷也没露面儿。黄麻子，你知道三爷为啥不来见我们大伙吗？为啥呀？三爷是嫌脸上难看。三爷的脸谁丢的？还不是你。我要是你啊，我杀了霍小林那小子，我永远没脸来这儿。小九说的不是假话，他要脸我们大伙都知道。小九，你跟他说什么都没有用，他黄麻子压根儿就不知道什么叫要脸。五爷，您这么说，我黄麻子以后可没脸见人了呀！求您给我指条明路。黄麻子，明天就是三爷的大寿，你就不准备一份厚礼？准备了，我准备了，我准备了。三爷是缺金缺银呢，还是缺珍珠玛瑙？
三爷就缺霍孝林的脑袋。啊，黄麻子，祸是你惹的，这份礼你不送，难道还让我送？我送霍孝林。连长，这是嫂子送来的花。瞎说什么呢你？马护士，马护士。用你多嘴啊啊！我一闻花香不就知道了。对了，腿怎么样了？报告连长，全都好了。今天是我出院的日子。跟我这儿瞎显摆什么呢？我也想出院。我知道这次你上不了战场了，不过没关系，这有你没你啊都一样。那个兄弟，我绝对不可能给你丢人。好兄弟，去吧。报告连长，我走了。马小汉，你的腿，要不然我跟团长说说，这次你也别上去了。哎，别，连长，我已经问过医生了，医生说了，我这条腿这辈子他也就是这样了。不过没关系，瘸点没事儿，只要这冲锋号一响，兄弟我绝对不可能落在别人后边。再怎么说，我也是跟您参加过敢死队的兵啊，绝对不是孬种。好样的！泪不轻弹，我还是第一次看见赵大英雄流眼泪呢。玛丽亚，谢谢你给我出的主意。昨天我把憋在我心里许久的话告诉了霍小林，仿佛压在这儿的大石头被搬开了，很舒畅。可是我能看得出来，他心里也不好受。我最好的朋友，好兄弟，我想我失去他了。你和霍孝林之间到底是怎么回事儿？说来听听。哎，大哥，你醒了，大家都等着你吃饭呢。大哥醒了，妹妹已经来了一个早上了，见过奶奶，还有二位嫂子和小六兄弟了。孙子，你这义妹收得好哎。义妹。哥昨天真是喝多了，你忘了跟我义结金兰，从此以后就做兄妹了吗？啊，对对，义妹。哎呀，你这妹子可比你懂事多了，来了一直陪着我说话啊。我老太太好些日子没说这么些话，还有在西洋
是你们兄妹联手杀了这赵金虎，为咱们霍家和他们宋家报了血海深仇。这么要紧的事儿，这些日子了，你怎么没跟我说呢？有什么好说的？吃饭吧。老爷，妹妹太客气了，给奶奶、我，还有她，带了好些礼物，好贵重，我怎么好收啊？这不是应该的吗？嫂子这么客气，就是不把我当妹妹。我送给你，你就收下吧。你看，大哥都说话了，嫂子你就放心收吧。那我就谢谢妹妹了。妹妹送了我好多小孩的衣服，我刚刚都摸过了，应该是洋人给小孩穿的洋装吧。是的，嫂子，我虽然没看见过，但是我听我爹说过，洋人穿什么样的衣服，妹妹送的一定是最好的，那料子摸着就知道贵重。我不光替我自己，还要替我未来的孩子们谢谢妹妹的厚爱。老爷，你知道吗？妹妹太有心了，她送的衣服，男孩的、女孩的都有。怕是猜不出我第一个是生男孩还是女孩吧？小孩的衣服，妹妹也送了好些给我。我也替我未来的孩子谢谢妹妹。吃饭吧。那个，你们俩要是真争气，就别辜负了九哥的一番好意。来来来，把酒杯都举起来，一起敬九哥。他不光是孝林的义妹，更是咱们霍家的大恩人。回去吧，两个嫂子还较着劲儿呢，你还出来送别的女人，让你见笑了。以后我可以经常来吗？当然，如果你愿意的话。我非常愿意。奶奶远没有你说的那么不好，至少对我挺好的，两个嫂子也挺好的。我喜欢他们对你的称呼，老爷。只是这个老爷貌似年轻了一点儿，听着我就烦。挺好听的，真的。瞧你现在这个架势，难道不是霍家的老爷？我帮你叫车吧。不用了，你知道的，我家离这儿很近，走走挺好的。我走了。霍孝林他不该恨你，杀死他父亲的是你爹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事情毕竟因我而起。你别这么说，要我说，你现在就去找霍孝林，如果他肯原谅你，继续和你做兄弟，说明他是个明事理、值得交往的人。如果他不肯原谅你，你也不用强求，那只能说明他心眼小，根本就不配跟你赵书成称兄道弟。所谓什么兄弟情谊，没了就没了，也没什么好可惜的。你说的很有道理。快跟奶奶说实话，你日思夜想的梅姑娘，是不是就这梅九哥呀？是。有眼力，孙子确实比家里这俩强多了。关键是你们俩同过生死共过患难，在危急的时候一个女人给你断后，难得耶。你把传家的金锁打成金镯子送给他，值值值有个屁用，那金镯子都让你换饭吃了。
你看看这是啥？哎，这。你奶奶我不傻，这么沉的黄货给我那俩钱我能干吗？那当初你给我和樱桃办的喜酒钱是从哪儿来的？我撬掉自个儿一颗金牙。啊，我看看我看看。哎呀我的奶奶，牙好好的你撬下来多疼啊。不疼，本来就活动了。你说你非要摆什么酒席有个屁用？有用，不撬金牙就摆不成喜酒，摆不成喜酒我孙子就成不了家，没成家就不能立业，哪儿能发达成今天这样啊。追上他，给他戴手腕上，跟他求婚，把他娶回来。我打听了，他现在给一个老头子当姨太太，老九，嫁给你，身强力壮，老三不比他现在强多了。这啰嗦什么呀？赶紧追去吧！我要是腿脚利索，我都追去。快去呀！梅姑娘，怎么了？这个还在啊。我听奶奶说，你们逃难的时候过得很苦，没想到还留着这个没用的东西。怎么是没用的东西？这是你的。怎么又成我的了？就是你的。梅姑娘，我能把它给你带上吗？虽然我知道我已经不配了，可是我还是想，还是想给你带上。姑娘，如果你不嫌弃，我家里已经有了樱桃和错儿，你还能嫁给我吗？带枪有什么用？他们人太多了。我连累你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连累？逃命要紧。哎，你们谁啊？嘘！什么贼啊？哎，抓贼了！抓贼了！哎，抓贼了！哎，抓贼了！抓贼了！抓贼了！好，进来，注意。
俺们这些日子都抬不起头来了，我今天非得打碎你的脑袋，快给我分头找。非得打爆你的脑袋！赵书成，赵书成，你怎么来了？幸亏我来了。生死关头相互保命，兄弟，你又救了我一命。何小莲，你就混吧啊！你再这么混下去，和他们一个下场，早晚暴尸街头，而且死得毫无意义。昨天晚上问你的话，你听清楚没有？听清楚了。那你恨不恨我？你是你，赵金虎是赵金虎，我为什么要恨你？好，按照玛利亚说的，你还没有混蛋透顶，你我的兄弟情谊算是保住了。但从今天开始，你就退出你的狗屁江湖，跟着我当兵去。当兵？当兵又能怎么样？你倒是当了兵，不是想上战场都上不了，只能借酒消愁吗？那是一时，不是一世。我一时碰到了一个混蛋上司，不可能一辈子碰到的上司都是混蛋。当兵毕竟是正事儿，你拿着枪上战场，你杀的敌人越多，你立的功越大，越是越大的英雄。现在警察来了，你解释不清楚，你就是杀人凶手。那又怎么样？哦，我忘了告诉你，警察局的郭队长是我的朋友，现如今在汉口，有我霍孝林摆不平的事儿吗？你混蛋，你别过来！
小林，我再最后问你一遍，跟不跟我一起参加北伐军？我是你大哥，你这个当兄弟的该这么跟我说话吗？你让你大哥去当大头兵，合适吗？有本事你就跟你的上司说。 让我去当连长，你给我当副连长怎么样？别以为我听不出来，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让我去当兵，就是想让我跟着你帮你建功立业，到时候你是大英雄，我只不过是一个大英雄的跟班儿，我不想当跟班儿。别以为你会喊几句口号就比我强，要真是一对一，你不一定比我有本事。你要是我。 在江湖上混，你根本活不到今天。当兵有什么好？想上前线去送死都轮不到你。我记着昨天你气得直哭哎。在江湖上有什么不好？我现在才明白，我打小的那句口头语不是吹牛。我霍孝林文韬武略天下第一。霍孝林，你还是不是我认识那个霍孝林？啊！我没跟你说过吗？ 早就不是了。自从我爹死了，我们霍家上下28口被你爹灭了门，我就再也不是从前的霍孝林了。你还是不肯原谅我？你爱怎么想怎么想。从今以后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走我的独木桥。好，霍孝林，我也有句话跟你说，你听好了。 你怎么不在西阳到了汉口？我爹，你昨天不是跟我说要来真相，告诉赵书成的吗？赵公子，有些话霍孝林他张不开嘴，我来替他说。你爹赵金虎，行了，有什么不好说的？我说，梅姑娘从来没想过要给你当小妈，你也知道，我们俩早就相好。 当年，他让你引荐认识赵金虎，那是我的主意，我们就是为了拿你爹当猴耍。当然，还有你。后来我们家出了事儿，我们俩就逃出西阳。哦，对了，我们刚说好，他很快会嫁给我，你会来喝喜酒吗？戏耍我？对。 那天在关帝庙，你还真当真了？生死关头，相互保命，你不觉得可笑吗？兄弟结拜，有说这种狗屁话的吗？我笑了。 为什么？你不是说，你为什么阻止我告诉他真相？
从小就希望有个兄弟。你也知道，我是我们霍家的一根独苗。上学堂之前，我爹告诉我，跟谁交朋友都行，就是不能跟保安司令赵金虎的儿子交朋友。可是我们俩成了最好的朋友，继而又成了兄弟。虽然他有时候会欺负我这个兄长，可是我总觉得很舒服。在我心里，我和赵书成这份兄弟情谊很重很重。命啊，我杀了他爹，我们还怎么当兄弟？这已经是最好的结果。我只不过失去了一个兄弟，总比反目为仇、亲刃手足强多了。王小林，你错了，是，你是失去了一个兄弟，可不是因为你杀了赵金虎，而是因为欺骗。你还在为那个霍小林生气呢？我早就说嘛，他就是个流氓无赖，你为他做什么都是不值得的。也许我根本没有生过霍小林的气，就像你说的，他就是一混蛋，我跟他生气不值得。那你还沉这个脸？那是因为我没有办法上战场。你很希望上战场吗？当然。战场上很危险，你难道不怕死吗？好男儿就应该为国捐躯。可是我不明白，像这种送死的事情，谁会阻止你啊？是因为你受伤？那我这就去找西蒙医生，让他给你开一个痊愈证明，这样能帮到你吗？帮不到。我无数次跟他们说我的伤不要紧，不要紧，当官的不让我上战场，就是怕军功被我一个人立了，抢了他们的风头。当官的，赵书成是什么人呢？他是我的病人。你的病人？你们只是病人和护士那么简单？当然，不过说心里话，我挺敬佩他的。他是个了不起的战士，他是国民革命军的英雄，他想上战场，为了国家，他不怕牺牲生命，真的很了不起。帮助这样的人，也是做善事吧。玛丽亚护士，能到我病房来一下吗？哦，好，稍等。哦。我接到通知了，我又可以和我的战友上战场并肩作战了。老天爷，你对我太眷顾了！看你兴奋的样子。可是战场上真的很危险，也许我们永远也不会再见面了。怎么了？又哭了？是不是怕我死了，永远再也回不来了？你明知故问。
知道我是一名军人，就像你说的，每次上战场都很有可能再也回不来了。我想一个军人也有得到爱的权利。玛利亚，我爱你。我想在上战场之前去见见你的父母，当着他们的面向你求婚。你说什么？我想让你嫁给我。你说的是真的？真的。我们现在就去见你父母好吗？我父母早就没了。如果你想娶我，不用见父母，也不用办婚礼，我们直接去教堂请神父证婚就行了。走。哎，等等，我们总不能穿成这样去教堂吧？跟我走，干什么呢？谁？走。不许杀的！带小姐走，走，走。放手，放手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！玛利亚，警察！玛利亚。我要见玛利亚护士，她在哪儿？玛利亚啊，我刚刚得到院方的通知，她从今天开始不再来我们医院上班了。那在哪儿能够找到她？我真不知道啊。她是你们医院的护士，总该有人知道她家住哪儿吧？赵书成，你也别太激动了，我也为失去玛利亚这么优秀的助手而感觉失望。但是我也刚刚打听过。我们整个医院没有任何人知道他家在哪儿。为什么这样？你有什么权利阻止我？我没有权利阻止，但我有义务提醒你，你和赵书成认识太快了，今儿
我就是要让你好好想想。你要去哪儿？我要去医院上班。我已经通知你们院长，你在医院的工作结束了。你太单纯太善良，医院里乌七八糟什么人都有，你不适合在那儿工作。我恨你。你不是一直都恨我吗？是，我曾经对你造成过伤害，你应该恨我。可是今天我阻止了你和赵书成去教堂结婚，就是为了你以后少受伤害。我一心为了你，你还恨我吗？你在医院的工作已经结束了，你还要出去吗？我要去见赵书成，你如果阻止我，我就去死。玛利亚，没事吧？没事。那几个混蛋是什么人？你认识他们对吗？他们和你什么关系？为什么要阻止我们的婚姻？别再问了好吗？我求你。我们现在再去教堂，看他们谁敢再阻止我们。没有人阻止我们，他只是希望我们冷静地去考虑这个问题。他是谁？他是谁？行，我配不上你。你在说什么？还有，刚才卫兵来的时候跟我说，你们马上就要出发了，现在去教堂已经来不及了。你听，准好了，你们的队伍就要集合了，对吗？书成，大日方长，如果这次你能活着回来，让你成为我赵书成的妻子，用我的一生一世爱你。我不想让你受委屈，我不允许任何人欺负你。你别说这些了，没有人欺负我。成，时间不多了，你帮我抱抱我好吗？集合完毕，出发！
连长，嫂子来送你来了。看到远处那两个混蛋了吗？他们限制了玛利亚的人身自由。我发誓，早晚我会灭了他们。